1983年，一部台湾电视剧的播出，让无数观片的观众频频流泪，更有甚者，将其称之催泪神剧，它就是《星星知我心》。此外，剧中的七位演员也因其名声大噪，家喻户晓，可人生如戏，每个人的轨道都是不同的。如今的这七位演员又是怎样的一副光景呢？一起来看看他们的近况吧。一、吴敬贤。吴敬贤是玉女歌手，演出《星星知我心》爆红，没想到被检查出舌头病变。多年前，他决定动手术切除部分组织，却有说话不清的后遗症，但他努力复健，并且坚持教唱，走出难关。而保养得宜的他，体重始终保持在50公斤以下，自豪十多年前的衣服现在还能穿。吴敬贤在松山社大教唱长达18年，宣布因年长体力不如以往，将不再继续任教。他出席松山之春寒冬送暖活动暨松山社区大学教学成果展，泛美国际文教基金会董事长张如君颁赠奖状给予吴敬贤老师，以表达对其从事终身教育的敬意。未来教唱工作将交由警行厅男孩林志贤接棒，吴敬贤笑称这是大贤换小贤。松山之春寒冬送暖活动暨松山社区大学教学成果展不久前在中仑高中举行，活动在张如君与社区大学校长刘盈圭、蒋万安与费宏泰四人共同敲响爱心锣后展开，同时有台北市议员秦慧珠、张茂南、王宏威、松山区长毕秋火以及基金会董事何修荣、高龄88岁的创办人丛树郎总裁出席参与。身为台湾优质生命协会秘书长的吉宝如得知张如君举办寒冬送暖活动，一口气就捐赠10条石墨烯被提供给弱势家庭御寒。补教名师高国华也热心捐赠热销自产的富贵年菜，中华海洋生计赞助海鲜火锅，希望让弱势者过个好年。二、洪流。资深艺人洪流踏入演艺圈多年，曾参与的影视作品不计其数，更以经典台剧《星星知我心》中的刘榜文一角给观众留下深刻印象，但近几年来已鲜少出现在荧幕前。不料洪流的圈中好友田娃不久前在社群平台上哀痛发文，并晒出洪流生前在医院的最后身影，透露洪流已在2021年年末离开人世，享年87岁。他还说他家人很低调，林义雄有去送他最后一程，他生前跟陈松勇大叔交情很好，如今二人都去当天使，可以在天上见面了，想到心就很痛。田娃当时坦言希望2022年金钟奖回顾已故艺人的纪录影片也会有洪流的身影，消息曝光后也震惊了不少网友。事实上，洪流自60年代便开始活跃于影视圈，曾在不少武侠电影如独臂刀、怪侠、玉面飞狐、少林兄弟等都能看到他的身影，更在电影《翻滚吧，阿信》中饰演阿信的外公一角，给年轻一代的观众留下深刻印象。洪流还在2020年的影集《国际桥牌社》一中饰演许爷爷一角，没想到他消失荧幕几年后却传来离世噩耗，让各界十分惋惜。三、田娃。此前台湾知名女星田娃转职卖保健品、保养品，希望可以努力赚钱走出失恋的情伤，不料却只做了3个月就惨遭老板裁员，令他非常崩溃。由于目前台湾瘟疫严重，田娃很想接种疫苗，为此还请妹妹帮忙，可是至今都没有等到消息，双重打击之下，田娃身心崩溃，想要离开这个世界。他还直言说，我走了也没差，我这辈子没啥牵挂了，让人忧心不已。田娃是台湾的老牌艺人，他自幼生活穷苦，从事过售票员等工作，后来凭借靓丽的外形进入演艺圈，出演了《浪子游龙》《糊涂三侠》等作品，积攒了不小的名气，不过却因结婚而退出了娱乐圈，但是最终还是离婚收场。近年来已是古稀之年的田娃因为恋情而备受关注，她之前的男友比她小20岁，还是一名工程师，长相也很帅气。
两人在2020年8月刚刚分手，原因据说是因为对方工作失意，导致恋情产生矛盾。田娃的最新一任男友是小她30岁的厨师，据说他曾经还参加过唱歌比赛。田娃对这段感情付出很多，经常在媒体面前夸赞男友，还扬言要给他投资开饭店。但两人只相恋4个月，田娃自曝被当成摇钱树，对方总是索取包包、衣服等物品，让他痛下决心决定分手。田娃在如此高龄还能结交到年轻男友，可见他还是有着很大的魅力。希望他多多注意身体，早日调整好状态，积极面对生活，也祝他未来可以遇到真命天子。四，蔡幸娟。还记得小调歌后蔡幸娟吗？14岁就出道的她，当年以甜美嘹亮的嗓音征服听众，更因此有小邓丽君、中国娃娃、东方云雀等封号，还曾入围2次金曲奖最佳女演唱人。其实蔡幸娟早年生活很苦，9岁就参加歌唱比赛拿冠军的她，之后就开始在秀场走唱，很多人都说她从小就赚了很多钱。后来蔡幸娟坦言，自己以前努力卖唱的钱大多都拿来替爸爸还债了，那时候蔡爸爸因为染上了不良嗜好欠下了巨债。忆起童年的卖唱时光，蔡幸娟笑中带泪说，一直唱到高中毕业才把家中的负债还清，但孝顺的她也说，虽然帮爸爸还这么多债，但也很感谢他自小栽培我。长相甜美的她一直都不乏追求者。2001年，蔡幸娟和资深制作人谢孔中在拉斯维加斯浪漫完婚，不到一年就顺利怀孕，蔡幸娟婚后也淡出演艺圈。当时受访时，蔡幸娟还一脸洋溢幸福地说，老公很疼我。没想到两人于2008年便离婚了。蔡幸娟事后透露，两人走不下去的原因是因为工作关系聚少离多，感情渐渐地淡掉，双方又疏于沟通，考虑了一年才决定放彼此自由。离婚后，蔡幸娟也独自抚养女儿长大，谢孔中也不时会探望，共同陪伴着小孩长大。后来蔡幸娟更靠着自己买下要价3亿多元的台北市元大百悦豪宅，乐当连战夫妇等名人的邻居。虽然淡出演艺圈多年，但从社交平台上仍可看到他的近况，只见他除了和3、5好友相聚、旅游之外，大多数的时间都拿来用在陪女儿上。过年期间，母女也返乡台南，与妈妈和妹妹亲友们一起团圆。蔡幸娟更趁此机会带女儿绕到南投游玩。从照片中可以看到，50多岁的蔡幸娟保养相当得宜，气质依旧优雅。岁月彷佛没有在他身上留下任何痕迹。五，温兆宇。剧中温兆宇饰演的小彬彬眼泪就跟装了开关一样，说哭就哭，潸然泪下。这动人的演技还让他成为台湾电视最佳童星金钟奖的得奖人，他是该奖有史以来最年轻的获奖者。如今的温兆宇胖了很多，没有了当年那种可爱的气质，而且令人唏嘘的是，温兆宇有3段婚姻，育有3子。他于2020年与越南籍老婆小英登记结婚后，夫妻就因瘟疫分隔两地，至今已经3年，夫妻俩还没到越南完成结婚流程。温兆宇说，之前一天跟老婆视讯3、4次，过了一年后一天视讯2次，再过一年一天视讯1次，到现在就是5天可能才打一通电话。而近日，温兆宇获邀到新北市崇义高中任教，他担任电子商务科教师，早出晚归虽然累，但是从学生身上我看到学习的动力，催促我要更加努力。小彬彬温兆宇提到，接下教职是因为职棒选手陈志远的关系。陈志远看到温兆宇在实体店面推广创动名片拍摄跟戏剧课、自媒体课，觉得很有创意，便将他推荐给学校。目前刚开学，温兆宇有每周有2天的课程，包括表演课、电子商务、数位影像，都是时下热门且实用的课程，学生反应热烈。六，马如风。马如风本名游聪权，因世奇而与导演林福地结为棋友，后出演多部电影电视剧。
前天，马如风因电视剧《幸福来了》杀青，与亲友一起到南投散心，入住于竹山的民宿。昨天上午被有人发现倒卧在浴室内，已无呼吸心跳，医院急救后宣告无效。马如风25岁开始演戏后，长达38年的演戏生涯共出演40多部电视剧，包括《草地状元》《惊世媳妇》《苦恋花》《多桑与红玫瑰》《再见阿郎》《天下第一位》等，以及风靡大陆的《星星知我心》。一幕幕的画面让人总是不禁怀念那个质朴的年代。如今这些剧中的演员虽然基本都已经消失在了演艺圈，但他们留下的经典作品《星星知我心》将会永远流传，